我看到那边有4只，你们看到？哦，有。那你也不要太靠右边，你也不要太靠右边。我就是想跟你讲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就是我发现我们好像重重危机。这次来到，好可怕的银树。笑死！而且它的虫虫是超级多蜘蛛，大概有40只。或是你在干嘛？你在打那个齐柏林绳，要用一个69，大家最喜欢的数字。有吗？ get 不到呀？啊，然后一个6，一个9，啊，把这个这样穿过去，然后这个9的这边我第一次穿哦，也是这样一起穿到同一个地方去，非常的不清楚哈。那这穿过来的2个结呢，就用力拉，用力拉，拉，好，那这个结呢，好丑哦。它就只会越拉越紧，它不会散，哈，就不会散，这样子。这就是我们连接，那个我们2条线的方法。哦，好 ，OK， 结束。一半。啊，我这个怎么长？为什么就是那么歪啊？进不去。等一下，什么意思？这边要把它拉出来。哦，然后卡这个。对。但是它卡住。对，我刚刚好的。可以好。然后拉这一条。拉。怎么长得怪怪的？就是直接走。不是，你就是轻轻含着它，就随便抓，就这样子。哦。好，对，好，展开。好。比对一下。气垫床。平常你负责什么的？我负责里面啊，里面都是我用的，超强的。气垫床啊，枕头啊，然后气垫床。不是，我之前还要用睡袋哎，因为你现在不用睡袋了，我才这样子做。你确定有够硬了吗？我喜欢这个啊！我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电热毯。好，电热毯。这么冷，就这么冷，晚上会变冷，所以也会需要电热毯。这也是我折的哦，漂亮吧？跟新的一样。跟新的一样。然后这边有这个插头的地方要向外，因为像这，因为我们的灯在那。
这个是正面铺床，收拾的时候也是我。你是忍者哦？什么？我像忍者吗？对啊。好了，这个电热毯要东西躺在上面才会热，所以要平均分散。好，一个，两个。其实我还有一些东西，等我铺完再给你看。要擦一擦吧。就这样，一个一个弄，蛮花时间的。所以还说脚小心哦。我都在混。你之前自己录影的时候是自己挂吗？对啊，不然叫隔壁。我说你还是你就没有挂了，你就懒得挂。然后我挂啊，然后后来发现虫超多，我就从外面把它拉进来，超多蛾。我们今天那么多蜘蛛要，我突然觉得当时很多蛾根本就还好，对不对？根本就不算什么。我也觉得，真的快崩溃了，真的快崩溃了。这是最可怕的一次嘛，目前为止。啊，而且等下怎么洗澡啊？要洗吗？我带了棉被。这附近都没有那个树枝，我等下不知道生火就不好生。你这还要生火吗？嗯。哎呦，从家里带来的棉被，我的电话好乱。哎，这个很多哎，超多，这里都是啊。其实外面也有。不要，就当他们是正常虫就好了。它长得好像蟑螂哦。而且他们是灰的，它不会飞走，你知道吗？我决定我整天都要住在帐篷里了。请问这是什么？浣熊。这有特别的东西吗？浣熊鱼板。是吗？所以它是对，它是浣熊鱼板，然后它是海鲜乌龙面。哦，浣熊鱼，这个是不是？这个浣熊鱼。对啊，对啊。行不行？水汽进来的话，我觉得放。哎，真的有哎。对啊，浣熊鱼板，可爱吧？你要烤蔬菜啊？哦，那是你的菜心。没关系，我们又爱吃菜心。啊，你们也爱吃菜心啊？我是因为你们都不吃，我才吃。哦。跟妈妈。还有猫咪给猫咪。重点是猫咪也不吃。好，下面。对，好快。对，锅子要洗。但我不会像你拿单手的。泡菜底哦，我的cheese，是我自己的，谁管你？我的吧，我的碗，你的碗。最喜欢吃小鱼。嘿，它怎么刚好在上？那是什么？浣熊。可以了。
其实有铁锤比较好用。你说银钉的那个吗？对，因为它有时候就是会卡。OK， 这一下就用好，难用。拼的好像有模有样。这是什么？酒精膏，一次挤多一点，不然然后再弄2次以后，弄太久。我猜。哦，那看起来没有，不需要树枝啊。因为我刚刚弄特别多。成功了。生火生了14分钟，成功。成功。转吗？对啊，可能手握下面一点好了。有吗？这是什么酒？哦，上次有那个玫瑰花的。其实是昨天晚上喝的。哦，应该是吧。起雾了耶！加油！钱过了啊！眨眼，他是真拿剪，一根接着2根，剪成2根。更方便啊，就可以卡我们卡住。好。用完了吗？还是用昨天的？我们去拿小的。哇，太！你说我折的正方形。你折的正方形卫生棉。哎，我折的很厉害耶！秀一下2个，秀你的那个调皮嘛，还是生的？贵11块的蛋。葱抓饼我另有想法，但是我感觉这一颗会破掉。掉蛋。单手失败啦！没有失败耶！那个人哦，这个好漂亮哦，圆圆的。他喜欢多牛奶的，家宝。
弄干净。我以为你要用铲子。就是减少，减少厨具。哦，我想到你那个用过了。蜘蛛。拍得到蜘蛛吗？那是 IG 用的吗？对啊。3、2、1。这是我拍到吗？人家女帮的。我拉一下袖子。好。今天晚上不敢洗。好。你开喷。你慢慢找。Go go go。慢慢洗。对不起，哎，错。哦，你先。等下前面那个树，我慢一点哈。我看到那边有4只，你有看到？哦，有。那你也不要太靠右边，你也不要太靠右边。我觉得我好像小时候。这边有1只，这边也有。好累啊！啊，这边就安全了。是吗？这边没东西。这边就安全了。你看到吗？哇，它好大只，它很亲人哦。啊。怎么样？哎，你要进来。哎，它这边怎么被剃光了？应该是受伤，我看它那边有血。哎呦！哎呦，打了！到底要还不要？对啊，那边也受伤了。啊，好吧，走吧。拜拜。OK。其实我已经憋了一整个早上了。怎么大宝？不是什么大宝，我想跟你讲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就是我发现我们好像没有带到水饺。哎，可是我记得你不是有拔下来吗？你不是放在冷冻库？哦，没有哎。对啊，我们直接少一餐。所以难怪你刚刚说这个葱抓饼就是要留到你有别的用途。什么？我怎么记得你还从冷冻库拿下来？哎，你来介绍一下他们的冰箱啊。那我想上厕所。啊，想上。可以先让我上厕好，所。你先上厕所。刚好。好，上厕所。那你不用上。是先打进来。好，好嘞。感觉喷。哦，对。啊，这个很不错。是不是？我有加盐巴啊。嗯，有，一开始就有加了。啊，蛋卷。好，先爬口来先。是不是要筷子辅助啊？可以哦。好。你要撒盐吗？我那个没有撒。好。我还没碰我的糖，我好你的。
奶加很多哎。还好啦，我觉得还好。感觉吃得完。配节瓜，蘸点。那蛋很香。蛋要淋泡菜吗？泡菜汁。你看这里淋啊，哇，里面的蛋是没有熟的。哦，你说淋对啊，放在没有熟啊，这样才好吃啊。可以淋啊，如果你喜欢可以淋。我们这次来就是晒一下什么？晒一下有机农场。好，我们的营位怎么样？超多蜘蛛，非常多，而且它是结大网，然后它也蛮大只的，然后在那边。而且它旁边，因为我们可能是就一个帐的位置吧，就比较小，然后我们周围就围了很多那种小树丛，小树丛的上面顶端很大部分都是那种蜘蛛丝直接覆盖的那种哦。是一坨白，你就会看它白白的这样子一层在上面，云海啊，超好的，另一种云海。但我们是不是去走别的营区，走到别的营区没有那么夸张？是不是只有那种小圈的才会这样？有好一点的啦，但是有一个遮雨棚的啊，但是那个遮雨棚的洗手台上面还是有蜘蛛结网这样子。其实我们走到就是一些步道啊。走旁边的那个树也其实都蛮多蜘蛛在那边掉来掉，这些还有你去洗澡也是那边全部洗澡区是内部算蛮干净的，而且蛮大的，其实很大，然后热水也很稳定，但是你走出来外面也都是挂着那些蜘蛛。哎，讲好的就是我们这一区，我们就是面对五指山，所以其实景是很漂亮的，但是就是因为你周围都很多蜘蛛，然后蜘蛛很大的结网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很放松享受这个景，就又比较可惜这样子。对，当然我们也是有看到不怕蜘蛛的啊，在那边探险。对，小朋友还妈妈蛮厉害的。是我们个人可能不适合，我们没办法。但如果是很多人一起来露营，如果我们是去下面那个比较大区的。可能或许就不会那么可怕，因为它就是比较宽广嘛，你就不会那么靠近树丛。对，因为我们这边有点被包起来的感觉。那如果是比较宽广的话，那个蜘蛛的状况就可能会好很多，因为可能也比较没有树，让它有结网的机会这样子。今天就到这边咯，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好。坐下。放点。点数。这样。然后就是拍这个画面，就是走路的时候。